哇塞，这手机内窥镜像素这么高清吗？你说我要是把它插在嘴里边，会看见什么不一样的东西啊？来，先看麦姐秀。手机就能查看下水管道和各种狭小空间，这就是新款高清可视内窥镜，自带3个头，华为、安卓、苹果的手机都能用，直接插到手机上。硬线的设计可以随意弯曲，加长的线路可以任意放到我们想看的地方。头部自带可调灯光，漆黑的空间也能看得很清晰。防水的镜头既可以水下观景赏鱼，更适合多种场景使用。来，视频通版的手机内窥镜我买回来了，花钱坑我来踩，真的好用，你怎么买？咱们大家看一下。这就是这个手机内窥镜啊，带了一些小配件啊，有2个铁钩啊，还有2个转换头，一个合格证，一个使用说明书。它这个是要安装一个 APP 才能使用的啊。来，接着咱们研究一下，研究完了直接开测。来看一下这个 APP， 我已经下完了，安卓、苹果、电脑3个平台它都是支持的。连接方法也非常简单，只需要把这个插在咱们手机上就可以了。哦，咱们稍微等一会儿，它就有画面了啊。点一下这个确定，看有画面了。哎，它这个画质还挺清晰了，来看一下，看一下我桌面上这个头，是不是还可以啊？然后它左上角啊，这个地方可以调这个分辨率，有5个分辨率可以调啊。这边是拍照、录像，然后还有镜像功能。看这画质该说不说还可以啊。来，咱们镜头拉近看一下细节。这个内窥镜一共带了3种转换头，这是老安卓的 USB 的，插电脑上面的。新款安卓的跟新款苹果的都是用这个 Type C 的啊。然后这边是2个捡东西的一个小钩子啊，比如说在狭窄的地方，你想捡个什么东西，你又看不到又够不到怎么办？把它这个啊装在这个头上面啊，装在这个头上面，然后就可以去捡你想要的东西。它是前面带强磁的，来看一下，带强磁的啊。这是一个90度折射的一个头，比如说遇到一个90度的弯管子啊，你这个看不到怎么办？把它装上啊，就可以看到了。把它套上就可以了啊。来，咱们现在给它插到这个管子里边，看它能不能看清楚啊 OK， 还可以啊，你看看得很清楚。里边乌漆麻黑的，它也看得清楚啊。对，已经到头了啊，看，是不是照得很清楚啊？这个画质确实还可以啊。来，咱们实际的看一下真正的下水道里边是啥样子的啊。来看好。哇塞，里边好脏啊，看得很清楚啊。而且我发现这个线啊，它这个线不是那种软线，是硬线。你看，想让它弯这边就弯这边，想让弯这边就弯这边，这样就方便咱们下水道里边捡东西啊。来，再来试一下，这画质很清晰，看见没有？你看里边有水滴都能看得很清楚。咱们再看一下它防水性怎么样啊？来，现在给它放到水里边，这水里边也能看见，看到没？这桶上面的字儿看到没有？这水里边也能看得很清楚啊，是不是？还行啊，防水效果没问题。接下来咱们就模拟一下，在狭小的空间里或者管道里边掉进去一个小零件或者一个螺丝钉，怎么用这玩意儿给它捡起来。这个强磁我已经给它装上了，来，螺钉咱们扔进去啊，来看我怎么给它捡起来啊。来，你看吸起来了吧？是不是很轻松？好了，这个手机内窥镜咱们测试完了，功能性确实没什么问题啊，然后这个画质也非常高清啊，操作也非常简单，只需要下载一个 APP， 然后插在手机上就有画面了啊。大家有需要的，我把链接放入视频左下角，可以放心入手。